他打出一条红桃三，马车运着夏天慢跑过没人的工厂大门，工厂在加班工作，赶制一架飞机，准备在夜里飞往月亮。这是张楚在1997年出版的，严格来说应该算是第3张专辑，实际上大家广义的认为会是第2张专辑，叫《造飞机的工厂》。今天我们要回顾的旧闻就跟这个有关系。首先呢，最近一段时间我在恶补一些前2年没有看过的电影，发现最近出的一些电影非常的有这种千禧的气息，有我们这个旧闻录的气息。一个是气垫传奇，是讲耐克如何在1984年签下乔丹的故事；一个是浑然天成，是一个意大利的故事，在意大利的3个年轻人如何通过混录磁带这个卖唱片如何发家致富的故事。还有一个就是俄罗斯方块这是一个买下这个游戏的版权这么一个如何买下俄罗斯方块这个游戏版权的故事这3个故事都非常有意思推荐大家去看这3部电影那么最近苹果也发布了微信炮那么这个新闻呢也引起了大家的广泛的议论和关注那么任何一个新的科技产品的发布尤其是我看到很多欧洲的右翼或者说极右翼已经跳起来在喊这个产品将彻底的毁掉我们人类它比ChatGPT 比 AI 更加的让我们人类彻底的所有的旧的秩序旧的伦理都会破灭你想象一下，即使在苹果的宣传片当中这个出现2个父亲带孩子的场景都是父亲戴着个头盔，完全没有参与这个孩子的这个行为就是很奇怪这个是欧洲右派们在批判这个产品。那不管怎么样任何一个科技产品的发明最终我相信它都会成为就像今天的手机一样虽然苹果管它叫什么下一代空间计算系统它注定会成为取代甚至代替我们所有人现在手机的一个产品，我是这么认为的那么回来看一条旧的新闻，来自于1998年纽约时报这个新闻是提到什么呢？就像大家今天在讨论微信抛一样。让我们再把时间回到1998年首先我们来看看耐克耐克在1998年的时候在2月底宣布，他们因为3季度财报的收益低于预期他们将像今天一样在全球范围内裁员。那么分析师预计呢，至少他要裁10%以上的员工，也就是耐克22000名员工要裁掉2000人。那么当时负责亚洲业务的发言人叫玛莎本森，他就说我们的韩国工厂会将关闭当时耐克在亚洲的2大市场，第一是日本，第2是韩国这个时候中国并不是耐克在亚洲的像今天一样，甚至是它全球最大营收的来源，现在还是在日本韩国身上。因为亚洲金融危机的影响，包括韩元贬值的影响，韩国耐克鞋的价格已经非常的高，所以本森预测在1998年耐克在韩国的业务收入大概是1.25亿元，这是已经是非常幸运的结果了。与此同时，这个本森还说，那么我们现在将依靠我们耐克在香港的办事处，要去拓展中国大陆地区的业务，我们要开发本地化的需求和产品，我们要开发本地化的营销，我们要为中国制作以中国篮球运动员为主角的广告。也是在这个时候，耐克训练营今年夏天，也就是1998年的6月份，姚明将前往美国，也是他第一次去美国。在这个训练营当中，他会见到乔丹，为他自己走向 NBA 打下第一步坚实的基础。那么今天我们都知道，耐克即使在2022年也是大幅的下跌，耐克跟阿迪在2022年中国区大中华区的业务下跌都是2位数以上，大概是23%到30%之间。这么一个大幅下跌了以后，他们依然差不多在中国区的业务是13亿到15亿美金左右，也就是说这个规模是他们在1998年收入的是将近6倍左右。当然了，我很喜欢那个反派影评波比说的那句话，这个气垫传奇如果拍续集，强烈建议可以拍一个这个飞人乔丹大战中国乔丹的故事，他们如何在中国起诉中国乔丹这个
违反知识产权、长期的侵权的故事。这个时候在1998年Lululemon 才刚刚成立在加拿大，世界运动品牌，没有人会想到，尤其是在中国，会有一个叫安踏的这个运动鞋成为整个亚洲地区，甚至在全世界范围内可以排到第3位甚至第2位的运动品牌厂商。那么我们再通过苹果的 Vision Pro 的这个新闻来看看1998年的纽约发生了什么。在1998年的纽约，这个纽约的公立学校包括私立学校从1996年开始向这个学校里面派发笔记本电脑。那么在1998年的时候他们希望把这个笔记本电脑的规模扩大到170座以上，同时他们会采取多种多样的方式，除了有人赞助的这种免费派发的笔记本，也有人向学生出租笔记本电脑，就是$30一个月。那么这个$30也可以由学校出一部分，家长出一部分，或者说有这个慈善人士再出一部分。总之在不久之前还是高达$2500之上的笔记本电脑，仅仅属于这个东西海岸商人才携带的这个电脑，已经成为了纽约市的一个天才教育计划的一部分。在这个计划当中尤其是在1998年美国很多学校在高科技设备的培训和购买当中花费已经超过了$50亿。那么很多教育工作者都认为笔记本电脑是最有前途的课堂设备之一。那么学生可以在任何班级一天的任何时间使用它们。虽然当时这个笔记本电脑的待机能力还比较弱，还有各种各样的问题，但是不妨碍像这个微软和东芝他们合作，比如说东芝提供硬件，微软提供免费的软件，包括苹果。这个时候的苹果在1996年也推出了一个叫做 eMate 的为儿童消费者设计的笔记本电脑，卖$650。当然这个产品很失败，所以说在1998年也停产了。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专门为学生生产的这种笔记本电脑，最便宜的也差不多要在$1600左右。1998年的$1500-$1600，相当于今天的大概$2700多，差不多接近$3000左右，也就跟 Vision Pro 差不多。你们能想象吗？今天会有学校或者说会有小学公立教育机构愿意为学生提供 Vision Pro 以每个月$30的价格供他们使用嘛？觉得这个还挺天方夜谭的。对今天来说，就像当时很多人对笔记本即使在美国进入到学校当中有非常大的这个排斥的情绪。斯坦福有一个著名的权威的教育技术史的专家主任叫拉里库班，他就说，任何告诉你计算机比其他东西更有效的人，要么是愚蠢的，要么是在撒谎。更好的技术并不一定能让孩子成为更好的学生。其实这句话逻辑上我是认同的，尤其他还有更好的一句话，叫做好的老师和好的课程比好的技术更加重要。这位我也是完全认同的。但是我们也不能否认，在今天可以说大多数美国的学校里面，基本上从小学开始，至少他现在也是拿着 iPad 了，这个趋势真的是无法回避。所以我们真的有可能在未来的5到10年之后，看到大多数的小学的课堂上，人的小朋友都带着一个所谓的Vision Pro这样的产品。我觉得这个从逻辑上成立的可能性非常大。就像1998年纽约在学生当中派发笔记本的这个新闻当中提到了一个小男孩，叫何塞拉米雷斯，这个听起来是一个西班牙裔的小男孩。他当时呢，就一个典型的，这个新闻当中没有这么说，但是透露出来的口吻就是他就是一个 nerd， 很害羞，胖胖的，戴着个眼镜，不合群。原文说的是他很难融入他的同学当中。但是到笔记本到来了以后，笔记本成了课堂必备的东西了以后，他一夜之间成为了圣人，成为所有同学最需要的伙伴。每天下午他都穿梭在教室的不同小组之间，凝视着他们屏幕上的作业，解决技术问题，解决他们要做投影、做 PPT、做演讲的一系列的产生的设备安装问题。从那个时候来说，何塞拉美雷斯就说，我现在觉得
我和我的同学在一起对我来说更有趣。我后来我就去查了一下这个何塞·拉米雷斯，他今天在干什么很遗憾他没有成为一个 IT 或者是科技方面的专家，但是因为他毕业于2008年，我们就知道那个时候金融危机嘛，工作不好找，那么他从事了一段什么工作呢？教育工作，干了3-4年以后自己创业，开始在做房地产的旧房的装修，这个从3000英尺到1万英尺之间，专注于那些空置的和破败的房产社区。我觉得他毕业之后的这2段经历，不管是从事教育还是做房地产，因为房地产本质上是一个与人打交道的行业，他都是从他当年参加了这个所谓的纽约天才计划当中得到了巨大的信心。我为什么这么说是有依据的？因为我在他的领英档案当中看到他专门提到自己当时参与了这个计划，我觉得这真的是影响他一生的一件事情。就像今天我们节目开头提到的气垫传奇也好，俄罗斯方块也好这些充满了企业家精神也好充满了一个非常有趣的故事，有没有发生在中国过呢？我们今天要回顾的一个新闻当中也有的，在1998年3联生活周刊报道了一个叫袁永明的人的故事这个人在1998年的时候他在干什么呢？就像我们今天节目开头来说，他在搞一个造飞机的工厂这个人并不是我们想象当中的一个什么大学生或者是一个下岗的干部他就是一个普通的北京海淀区的一个普通人他在当时80年代末的时候承包了一个饭店通过这个饭店赚了钱。有一天，因为那个时候在1993年的时候他已经赚了很多钱了如果我们去看那个我已经忘了那个电视剧名字了何冰演的一个什么情满大什么院我忘记了，就是那个电视剧当中也提到，在90年代末你在北京开餐厅是很赚钱的。所以袁永明当时开了一个叫科园饭店科园酒家，科学的科，源头的源，就在中关村那么他作为海淀本地人开了这么一个酒家那确实在那个时候非常的赚钱。那么有一天有一个派出所的副所长来他那儿吃饭，跟他聊天说袁永明，你这个赚了钱以后应该再干点什么。我有一个朋友南京大学的他们在搞这个小飞机的这个科学研发已经获得了专利，我觉得你可以干这个事情。这一下子就点燃了袁永明的激情。虽然他是一个普通人，虽然他是在那个中科院的府地中关村开饭店的尤其是在90年代那个是一个科学的春天嘛，对吧？像柳传志就是在这里发的家，对吧？所以在袁永明的眼前每天都在上演的这种中关村的财富梦谁赚钱了他都知道。用他的原话来说，谁进他饭店点油焖大虾的就是赚了钱了但是就像刚才说的那个派出所所长跟他讲了这个飞机的项目了以后，让他一直念念不忘，他一直对飞机有兴趣，他一直订阅了多年的航空杂志虽然他连飞机当时都没坐过但是他当时下定决心跑到南京那个坐着火车跑去南京跟南京这些大学的这些人一起聊最终花了340万的巨资这在当时是天文数字我们听过我们节目知道以前我聊过北京玫瑰园在1993年94年的时候差不多80万一幢的价格在往外卖今天这个340万如果当时买了3套就价值3个亿当时袁永明把这个技术买回来了以后也在当时北安河乡支持之下批了150亩的地来搞这个工厂包括当时航空部的一些退休专家组成了一个10个多人的团队，帮助他一起来造飞机。在1995年的时候，他们的第一架轻型飞机已经出厂了，请的当时最好的空军的飞行员试飞了以后这个陆陆续续这架飞机当时售价是25万人民币那么当时他这个一共也就卖了20多台。但是呢，在1996年，他又代表中国去加拿大参加了世界飞艇锦标赛就是我们以前节目当中聊过的这个飞越7大洲不停飞行的那个锦标赛之一那是袁永明第一次出国看到国外的这些通用航空产业这些小飞机的高速发展这个规模他非常的兴奋，他觉得说了一句金句：21世纪的中国将满天都是人民币但是21世纪真的来了
实际上没有那么乐观啊。就是我看到过前一段时间大家去聊过这个什么，如果马斯克在中国会怎么样啊？因为通航机场少，因为航空管制，因为适航证，因为一系列就是他卖25万人民币一架飞机的时候，那个小飞机的时候不包含飞行证，飞行证你自己去办，可能办下来一个飞行证，但当时就超过了50万人民币，也就是一个飞行证的价格会比一架小飞机的价格还高。但是在后来呢，袁永明又一次在加拿大参加这个航空展的时候，发现了另外一个展览是什么呢？原来水里有那么多不同类型的游艇，因为空气动力学和流体力学是相通的，所以他又回来开始造船，什么环保游船、执法船，水库里面用的各种各样的这种小的船这件事情让他能够一直坚持到今天他的公司还在他也还在继续的这个生产那在他2000年左右的时候，因为这个生产飞机欠下2000多万的贷款这个贷款最终是以他这个放弃他当时那个科研9家的这个拆迁赔偿为代价还清了他就可以没有负担的这么多年一直坚持的做他的这个飞机梦包括他的儿子从英国留学回来了以后当然他不再像他的父亲那么执着于去造飞机，更多的是代理国外的小型飞机和为私人飞机做服务包括做一些驾驶培训这类的项目但是今天这个包括老袁袁永明他依然尤其是在2019年他还去参加了世界试飞协会的大会在美国的一个展览可以说他也算是坚守了今天虽然这个故事听起来不像马斯克，不像这个什么，甚至像大疆一样是一个搞出了非常规模怎么样的一个公司的故事，但他依然我觉得是一个普通人能够坚守自己理想和爱好的在中国的一个非常难得可贵的故事。黄粱一梦20年，祝你好梦。